pass you without a failing point. 到底有谁会去啊？忘，你死定了！哎，等一下，要打也换个地方，返回主战场。不，哎，这家伙装什么酷啊？除了读书，你还有什么？是啊，这死文盲，书也没读几个，装什么老套？告诉你，你这个没有朋友、冷血动物，不会见我冬眠。你这个井底之蛙，装什么老套？有计划了，干什么？开破地！哟吼！这样子啊，一举两得，一石二鸟，他开心，我们赚钱，好累啊！呀呀呀呀，贝爸爸！舞会总要有个主题吧？嗯，那就摔跤舞会吧。No 啦，反对有效。你这样是叫人家来打架，还是来跳舞的啊？啊？反建议。睡衣派对，色情狂啊！哎哎，反对也有效，这样18岁以下、30岁以上，腿粗腿细，喜欢跳舞不喜欢跳舞，喜欢裸睡不喜欢裸睡，通通都不来了。你说这样子是不是叫做自掘坟墓呢？反建议，反建议互化妆舞会，这样子来个经典电影人物大回顾，嘿嘿，好嗨呀！老土。那不然这样好了，你们告诉我一个绝世反建议。你不算了哈。天使，魔鬼。我们怎么没想到呢？对呀、啊，那就办个天使魔鬼化妆舞会。洗洗洗，还不赶紧帮忙卖票！欢迎光临，是谁说微笑可以吸引顾客的？在哪里呀、啊？提起精神。先治理好肠胃，再治理大事。拿起筷子，吃。还有心情吃火锅啊 ？A party without a failing point。到底有谁会去啊？他说我们的舞会没有卖点。说什么？我只是想帮帮你们这班无头苍蝇啊。对了。还有你的草字头啊！行旺，你死定了！哎，等一下，要打也换个地方，返回主战场。
伙，装什么酷啊？除了读书，你还有什么？这死文盲，书也没读几个，装什么老大？告诉你，你这个没有朋友、冷血动物，不会自己问东西。这井底之蛙，装什么老大？天才，你放屁！又坏又土。敢骂我冷血动物？我根本不知道你在说些什么鬼话。你这个臭小子，脑震荡好了没？你怎么知道？前天我去医院复诊，见到你这个笨蛋了，烂娃娃。话也说不清楚，就爱装酷。尤雅鱼，敢不敢来接受我的挑战啊？随时奉陪。好。敢不敢跟我斗这个？看谁能找到更多的人进场。先拿钱出来买票，我才可以帮你们做功课。好，好，好。你要买几张？两张是不是？来，两张。来，这是你的票。来，我要买四张。四张啊，四张2000块耶。我看一下，哎，刚好2000块。来，四张。我要多买5张啊。好，多买5张。好，来，1、2、3、4、5，来，这是你5张，3000块。好，快。